支票来又坐船，会做饭的男人最心肝。在我身边，我又来了。阿米球蘸两皮厚，香菇搭配红烧肉，肉质细腻，味道够，粉丝称赞六六六。开干，准备一块上好的五花肉。嘿嘿，冻过的。你看这个花纹，冻过的丝毫不影响它的地位，依然是精品。先洗一番菜，煎冻还没和开啊，有点粘连。把猪皮烧一下，去除皮腥味。烧起锅巴就可以了，再关一下，先盖下灯，把五花肉切成圆圆的方丁，大概就是那么方。阿哥，点火，要再开干。下入葱姜、料酒，等水下入猪肉，焯过水。配菜：土豆、改下刀，改成大大的小丁丁。这个拿来和饭巴适的很。加入清水浸泡，避免氧化变黑。再准备点泡发好的香菇，这个水别倒了哈，等一下拿来烧肉。准备点配料：葱姜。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花椒一把，哦，干海椒，干海椒，捞出来用清水洗干净，烧一点油，放入冰糖炒过糖色，熬至枣红色冒泡泡下肉，先煸炒出多余油脂，吃起才肥而不腻。爆出油脂后下入香料，下入香菇加水。再加入清水，来一点料酒、生抽，再来点香醋，跑得快啊，少了一点。炒了糖色就不用放老抽了。50分钟后再放入土豆，50分钟后下入土豆，放入盐巴、胡椒粉，再烧10分钟，10分钟后煎出大料，这个影响品相哈。然后大火收汁。汤收干了就只剩下油了，要得了，七哥。点缀葱花一把，一份非常下饭的香菇红烧肉送给大家。就这个红烧肉，我厚着脸皮为你们要个小红心，你们会给吗？谢谢大家。来，王王请哦。要得，黑人。看到侬搞个，韭菜放了香菇以后啊，特别的香啊，全是这个香菇散发出的香味。嗯，不白了，那香菇更好香香，啊，嗯，很香，会不会跑呀？哦，哦，嗯，香贵的，嗯，突然间跑一会儿，是不是？我搞我吃的啊，这三个都是下饭菜啊，我感觉这个香菇比烧鸭子还好吃啊，嗯，香菇就吸收了肉的香味。土豆吸收了这个香菇和这个肉的香味，三者混为一体，爽得很啊，香得很。这个菜的特点就是土豆趴，香菇烂，一口大肉，一口饭，哈，爽得很。嗯，放了点醋以后，这个肉就更软了哈，捏进去打散散哦。一口就化，哎呦，很好。哦，这种菜也非常适合我们阿公没牙齿的哈。别人在怕偷吃，嗯，没得牙齿的小娃儿，没得牙齿的老人哈，都可以吃这个菜哈。土豆上面，土豆上面啊，嗯。这个红烧肉水好哈，不要贪嘴哈，吃多了遭不住哈，长得快得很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，如果喜欢我，小粉红色，请关注我们，我上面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